宋雨桦刚出道时就被网友说长相神似前辈夏雨乔，撞脸程度几乎是双胞胎，还经常会被认错。而这对没有血缘的双胞胎不久前携手合作拍电影，斥巨同框飙戏，让网友傻傻分不清。17日晚上，两人再度合体，一起出席坎城影展，两人也在社群网站上po出许多张合照，网友纷纷回应：两位长太像了，一开始分不出谁是谁，第一眼把你们认反了。虽然已经不是第一次同框现身，两人超相似的长相依旧让粉丝们感到十分神奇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